想起来一点啊，梨花梨花四位姐姐风流一番可怎配姻缘。玲珑质朴清新，她是评剧名家辛凤霞精心雕琢的关门弟子，从刘巧儿到花为媒里张无可的美丽传说，他赋予一个个性格各异的女子以灵气逼人的舞台生命，以前进之心继承新派精髓，以贵者之心彰显人物神韵，他续写着评剧舞台上美的传奇。新派名旦罗慧琴，五姑娘快走啊，陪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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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陪，哈哈哈哈，罗老师都乐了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本期的跟我学栏目。这个罗老师上回啊交给咱们这个花为媒的唱，您看我们把这个扇子手绢烟袋都拿上来了、罗老师这是要交给我们演了是不是？对，咱们这次是教表演。这个花为媒的表演应该说很清新那种感觉。对呀、因为它是花开四季嘛，春夏秋冬，这个花园的花都开了、非常的漂亮。是这个然后特别应景。对，再加上这个扇子和手绢的表演、加上身段应该说是很漂亮。好，那这样吧，罗老师，咱们先您给我说说就这段裱花，咱有什么我跟您配合，就我来这软妹好不好？那咱们就唱夏季里有一句出水的荷花亭亭玉立在晚风前，都是那个并蒂莲。对，好，这我熟这个。行，您先教教我这动作，是我不会的。您那个其实挺简单的、是吗？我这简单，我觉得我这亭亭玉立在晚风前呢，我晾在这儿、然后您呢先离开我有点距离。然后一边唱着的时候往我跟前走、都是那个并蒂莲，拿那烟袋，对，就完了。然后拿这肩拱我一下，就有点简单，这个是不是简单呀？简单，我要不这样吧，真来一遍，然后我学张福婆怎么样？哎，好啊，我不能光演这个彩蛋的形象，我也想演这个来淡花淡的形象，是不是？这美，我找找美感的。好、好，我先来一遍这个，行，软妹，我看看您怎么演的张福可，行吗？好啊，好，出水的荷花亭亭玉立在晚风前，都是那个并蒂莲呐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，我真是特别高兴啊！下次我演出的时候，我一定邀请您给我来软妹。我这是太荣幸了。咱们一般都是女的演彩蛋，这个在评剧当中是。对，很少有男的塑造这个人。其实京剧都是。对，京剧我们是这个对男的演彩蛋。我来了张无可行吗，老师？行啊，行啊。我来个无理的要求，您帮我拿一下那烟袋。您想学哪句啊？我就刚才这句就行了。出水的荷花是吧？荷花嘛，好，我就像，我也不像，我像个里边的莲嘛，我这。怎么走来的？出水的荷花是这边，眼睛看着那个荷花，那个斜下方的方向，然后扇子举起来，亭亭玉立，脚下是别腿儿，对。然后在晚风前是指出去，行，那咱们开始，罗老师啊，备起。出水的荷花亭亭玉立在晚风前，都是那个并蒂莲呐，是这样啊，是太好了，太好了。羞涩的特别好，我这给您捣乱了又特别好。好了，咱们还是看看原版的为妃了。软妈听，花开四季皆应景，俱是天生地造成。
眼是心存，我一言说不尽春夏秋冬八四间，叫人呐去怎么还哎呦、不爱花的人能有这样的人，乱的风范就是捣乱的风范。好了，这个舞台还是交给您和您的三位学生，有请罗老师。观众朋友你们好，这节课呢我们教一下花为媒中报花名的表演，今天咱们把扇子手绢都拿来了，咱们从头先教一遍。转那庆，转那庆，花开四季结莺桨，花开四季结莺桨，既是天生，把这个扇子缓一下啊，这样缓一下，天生，然后绕一下，地造成，啊，好，来一下啊，花开四季结莺桨，花开四季结莺桨，既是天生，地造成。你们来一下，从阮妈听开始啊。这个扇子呀，咱们你看刘畅他没拿过扇子，用这个兰花指来拿，用这三个手指头拿着这扇子，这样可这样斜着拿着，一般是这个手绢呢打开之后哈，这样从中间拿起来，提了起来是个圆的啊，对，预备开始，阮妈。花开四季结莺桨，既是天生地造成。好，别动啊，这不指出去了吗？既是天生地造成，阮妈妈呀，然后把扇子拿过来啊。阮妈妈呀，她怎么还不来呀？哒哒啦哒滴哒滴哒哒哒滴哒滴哒哒，春季里风吹，万物生。这个万物生的时候，把这个脚尖轻轻的抬起来一点哈。春季里风吹，然后万物生，感觉这个身体是往上走的。春季里风吹，万物生。打扇子，在这个重拍上打扇子，花，花红叶，叶绿蹲下。这个眼睛呢，视线是看着远方叶绿，然后看到草的时候，视线要落下来，往你的斜方向下方看。草、青青，花红叶绿，草、青青。对，这不到这儿哈，草青青，然后视线。
桃花艳，李花浓，和事儿杏花茂盛，三个视线，桃花、李花、杏花啊。桃花艳，李花浓，杏花茂盛。这个因为刘畅啊，他没有接触过咱们戏曲表演，所以说刚才我说的那个三个视线你一定要注意哈、桃花艳，李花浓，然后看着这个杏花这个方向，用手带过来，杏花茂盛，眼睛一定要有东西啊！你来一下，桃花艳，李花浓。桃花艳，李花浓，杏花茂盛。好多了，往下走啊，杏花茂盛。哒哒滴哒滴哒当哒当当，打扇子，扑人面的杨花，哒哒哒哒滴哒当，飞满城，扑人面的杨花，哒哒啦哒滴哒当，飞满城，哒哒啦哒滴哒滴哒当。当你在报夏季，这软板唱啊，你在报夏季给我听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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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，夏季里端阳，五月天，当火红的石榴，白玉簪，当当，爱他一阵黄啊黄昏雨呀，这扇子要捏起来，然后像挡着雨。腰动起来啊！爱他一阵黄啊黄昏雨呀，哒哒滴哒滴哒。收回来，看斜方向出水的荷花往前上，亭亭玉立，在晚风前出水的荷。这边转身，哒哒啦哒滴哒滴哒当，哒当当。秋季里天高，气转凉。打扇儿，登高赏菊挂重阳，枫叶留丹就在那秋山上。别往前趴，对，它是直着的，你看你这样一哈身就屁股撅起来就不好看了，是直着往下蹲，然后再往你的右方，对，也一定要漂亮啊。好，秋山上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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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插花，分外香。这个姿势一定要拿好看，左手捏扇子，对，右手这花，预备，起。丹桂飘飘，分外香。别动啊，这个扇子一定要在脸的旁边，就太，你看你捏到这儿一定要。对，蹲下去，
哎，好一点。朵朵都是黄啊啊啊啊！这首接扇子，转身儿。冬季里雪纷纷，梅花接过来这扇子，雪里显精神。然后视线往右看，水仙在岸头，扇子要动起来。天哪，天风韵，伸出去啊，拉长。预备，起。水仙在岸头，天哪，天风韵。好，他就唱这还行。天哪，天风韵，出去了哈。然后这个手出去一个小翻身回来，哒哒滴哒滴哒当哒当当，迎春花啊啊开，小碎步，哒哒滴哒滴哒滴哒当，一片天，预备起，迎春花啊啊开，哒哒啦哒滴哒滴哒当，一片天，转眼是新春，当个里个里个里个当。当前面都是很美的，这个四季花开，然后到这个叫软妈这儿开始。我一言说不尽，春夏秋冬花似锦，叫软妈去咱们喊，哎呦啊啊啊啊啊啊，不爱花的人，眼神也要厉害一点啊，再来一下啊。我一言说不尽，我一言说不尽，春夏秋冬花似锦，叫软妈去怎么喊，哎呦啊啊啊啊啊，不爱花的人。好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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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滴个滴个当。后边这段就是刚才咱们唱的这点跺板，就是不要太大的身段表演了，主要是一个是嘴皮子功夫，一个是脸上的戏啊。爱花的人惜花护花，把花养；恨花的人厌花骂花，把花伤。牡丹本是花中王，花中的君子压群芳。百花相比无颜色，他偏说牡丹虽美花不香，玫瑰花开香又美。他又说玫瑰有刺扎的慌，好花哪怕众人的讲，经风经雨分外香。大风吹倒了梧桐树，自有旁人论断肠。虽然是满园花好无欣赏，软妈你带路我要回修房。来，把这段走一走，把脸上戏还有嘴里边唱干净哈。预备起。爱花的人惜花护花，把花养；恨花的人见花骂花，把花伤。牡丹本是花中王，花中的君子压群芳。百花相比无颜色，他偏说牡丹虽美花不香，玫瑰花开香又美。他又说玫瑰有刺扎的慌，好花哪怕众人讲，经风经雨分外香。大风吹倒了梧桐树，自有旁人论断肠。虽然是满园花好无欣赏，软妈你带路我要回绣房。这个最后一个事儿吧，因为他如果咱们演大戏的话呢，正好是软妈妈一拦，所以说咱们往这个方向走。虽然是满园花好无欣赏，软妈你带路我要回绣房。
扇子，哒哒啦哒滴哒滴个哒当。到到这儿，跟上伴奏再完整的唱一段哈。花开四季结英景，细细君上地草长。栓妈妈呀，他怎么还不来呀？Thank you.
我就不多说了啊。彭越，你还是注意啊，就你的蹲事儿的时候，这个腰一定要是直的，千万不要往前哈身儿，啊，一定要是直的。它是往左往右，你看这个蹲事儿的时候哈，它是这样的。如果你往前一趴就不好看了。还有这个，就在那秋山上，这个也是非常漂亮的。千万这腰里要使上劲，就是哈，脚底下夹上劲，腰里要使上劲，注意这个问题。就是何静，你注意什么呢？就是鼻腔共鸣的时候还要练习的再洪亮一些啊。刘畅呢，原来没有接触过戏曲身段，我觉得基本上能跟上已经不错了。通过这节课应该喜欢上我们这报花名了吧？是，我感觉很有意思。啊，行，那就行。希望你带动你们年轻人啊，一块儿喜欢评剧。行。今天这堂课呢，我们就上到这儿。下一节课我们继续讲花为媒的洞房。头发怎么那么黑，他的梳妆怎么那么秀，两鬓蓬松光溜溜，可用桂花油。好，金丝线锁头，不晒的丝绒绳儿又把底儿收，露出来十指深如春